有年薪百万，篮球员开600000国产车血拼，哪来的巨人在 Costco 爬爬照啊？想不注意也难。我是简浩，嗯哼，就是进军时尚圈的简浩，也是篮球员简浩。他和老婆 Ashley 在内湖好事多血拼，只见193公分的简浩频频吸引路人目光。简浩。简浩人如其名，过着简单生活，琳琅满目的商品他视为浮云，只花15分钟就采购完毕，根本效率一个来着。简浩，简浩人如其名，即使年薪百万，开的仅是600000元国产车，你算相当简朴，不错不错哦。简浩，简浩透过经纪公司表示，夫妻俩生活与一般人差不多，还致力爱护动物与环保，一同如素。至于做人进度嘛，就顺其自然喽。娱乐动新闻，简浩，好了啦，记得了啦，报道。